大家好，我是电脑王阿达。那之前啊，阿达教过不少 AI 绘图的应用，像 Stable Diffusion 跟 Mid Journey。不过他们都有各自不同的限制，譬如说啊 ，Stable Diffusion 你的电脑硬体不能太差，原则上啊，如果你没有独显的话是跑不太动的。那 Mid Journey 跟 Mid Journey 呢，它虽然画图漂亮，而且啊也不需要什么电脑硬体门槛，不过呢就是要钱，而且还要求啊要有一定的语言能力，就是说你必须要用英文指令才行。对于一些啊英文不好的朋友来说啊，也有一定的难度。虽然说啊最近啊 OpenAI 也开放了 DALL-E 3的这个 AI 绘图。效果也不错，不过啊，如果你没有订阅 ChatGPT Plus 的话，也是不能愉快的使用。所以今天阿达在这边就分享几个啊好用，而且啊完全免费的 AI 绘图服务，一起来学起来吧。第一个是 Stable Diffusion 的一个 Online 版，它的那个使用方法很简单，只要大家输入下面这个网址，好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。它这边有个 Get Started， 那我们给它点进来。原则上呢，它的使用没有什么限制。如果说你慢慢的让它产生的话，它可以一直做，一直做，一直做，就你要做 N 张都可以。它的优点呢，就是说它做出来的图片比较大，而且它是使用 SDXL 的一个模型，所以它理论上做起来的图也会比较漂亮一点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输入咒语，那因为咒语有很多嘛。如果说你对写咒语这个叙述没有什么概念的话，你可以去像 Prompt Hero 这个网站来这边找，它里面就有很多范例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啊，它这边上面就有 Stable Diffusion 的，然后有 Mid Journey 的 ChatGPT 的，各种的语法都有。如果你不知道用什么咒语来下咒的话，可以来这边看，然后可以看到它这边就有一些范例，那我们来先找一个像这个还不错的一个性感图片，看看它这个图，然后它旁边就有正向跟反向的一个咒语，那我们就直接复制来这边，这个有个 prompt 嘛，我们就直接贴上，然后下方这里它就有个负面的，我们把它点开来，这个反向的我们一样复制起来。这个服务呢，它其实有个缺点，就是说啊，它的模型啊，它只有 SDSL 而已，所以说它能够画的东西就比较没有那么丰富。大家可以看，它这个预设值，它这个画质是最漂亮的，那下面的 sign 啊什么，它其实只要 style 的东西而已。但画还是可以画，大家可以试看跟你要画的东西有没有长一样。好，那我们这边正反的词都输完之后，我们就直接点这个产生。原则上呢，你不用加入它的高级会就可以一直无限制画，但是呢就是画的速度就不会那么快。如果你的电脑等级差，其实搞不好也是没那快。它一张图大概是要50秒左右，大家可以看它下面有在读秒，我们再等一下算出来了。这个网站呢，它做出来的图有点问题的说，它只会出现图的上半部。好，如果你要看完整的图，对，它这有个 download， 你就给它点一下，然后这边把它打开看，这个图就出来了。如果是免费版，它只能做1024×1024，你不要觉得它小哦，因为正常的一般的 Stable Diffusion 只能做512×512，除非你特地去调大小。所以这个免费服务它的限制就是第一个，如果你是免费的，它算图的速度可能会比较慢一点。那第二个呢，可选择模型比较少。好，那第三个呢，做出来的图尺寸是固定的，你最多你这边挑最大就是1024×1024。那第四个呢，就是它的图在右下角有浮水印。那刚刚我们不是说它可以选 style 对不对？这个是电影模式嘛，那我们一样可以选这个，那我们可以选这个 comic book， 它就用漫画模式下去再画一次，看一下漫画模式，大家看一下。这样子做出来它就是一个卡通图像的一个模型，那原则上它都是在 SDSL 这个基础模型上去画，就选择性比较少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为大家介绍第二个我觉得更好的服务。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第二个也是一样是类 Stable Diffusion 的服务，它叫做 TensorArt， 它的网址呢一样在这里，大家自己输入就可以。首先我们要先做一个登录的动作，它在右上角这边有登录，可以使用像 Google 账号或 Discord 账号都可以，或者是用邮箱账号都可以。好，那我这边直接用 Google 登录就好了，因为我已经注册过了，所以它就直接让我登录了。这个网站它的特性呢，就是说，它的使用方式跟 SD 也是几乎一样，但是它功能会比较多。它支援了纹身图、图身图，甚至还可以纹身 GIF， 还可以套 VAE、LoRa、Control Net 等等。而且它有一大堆模板。接下来我直接实作给大家看。首先呢，我们来这里可以看到说，它的第一个页面的选项叫模型，那它这边就有很多，大家可以看到很多模型可以用。这边呢，它有什么动漫啊，或者概念啊什么的，你就找一个，我们找一个比较像真人的好了。
这个最近很多人用，这个叫 Simple Miss V3。假设你喜欢这个模型，对，你只要滑鼠移到它上面去，然后点这个运行，接下来它就会跳另外一个视窗。那在这里，他问你要不要使用他的推荐参数，哦，建议大家直接是使用就好了。因为如果不使用的话，它图可能会长得有点奇怪，就是像我们之前 Real Image 套的话，颜色是偏淡或偏怪。原则上你要预设就好了。然后呢，在这边大家可以看，它一样有一个正向提示词跟反向提示词。反向提示词它已经有个预设的，你可以不填，或者说像我们这里 Pan Hero 里面有，那我们可以直接填。左上角这里。这个就纹身图，这个就做图片，我已经测试做了几个，都蛮漂亮的。那下面这个图身图，图身图之前跟大家讲过，你可以传一张动漫图，然后去转真人。那纹身动图呢，就是说，你可以选择一个模型，然后输入一个文字之后，让它产生动画。我这边会简单演示给大家看。那一样，我们是选择这个，用这个当范例，但是因为模型长不一样，所以它画出来绝对不会一样。好，那一样我们正向的词贴上去，那负向词我们这边可以不填。那往下这边看，大家看可以看到，它有所有的比例，那也可以自己去挑大小。那这个网站呢，它的优点就是说啊，它一天大概可以做个100张图没有问题啊。如果你今天图画完了，你明天再来，其实认真讲够用啊。它下面还有很多东西可以选，譬如说像我们之前就讲过 CFG 啊、种子啊，甚至它也支援 Control Net， 我觉得还不错。哦，那这边采样算法的话，大家可以自己选。阿达之前也有讲过，如果你要比较像真人的话，你可以选择类似像这几个，这几个都是不错的，预设值也是可以的。你是用免费版的话，它最多可以同时画两张图，我们这次画两张图，四张就要付费了，那我们就点这个在线生成。那它还有另外一个缺点，就是说它只有英文兼点中文，还有其他语言，大家就凑合着用吧，要不然就用英文也是可以的，蛮漂亮的啊。当然了 ，Stable Diffusion 的缺点就出来了，因为看到这个角会变形了。如果喜欢，你就可以直接把它下载。如果这张不错，那你就直接点这个，就可以把它下载下来。就这么简单。不过它原始图是比较小，所以你可以再用其他的应用软体去把它放大。它一个优点就是说，它模型多，所以譬如说你这个模型不想用，你这边点进来，我再重来一次给大家看一下。这是它这个模型。只要再点一次出来，你看啊，它这里就有一大堆模型可以选了。我这边建议大家选全部，这样子可以看的类型会更多。它的这个模型呢，非常非常多。然后呢，甚至啊，你还可以自己去下载模型之后上传上来用。如果在这边模型你没有喜欢的，所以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强大。那我现在改用选一个动漫的好了。在叙述词不变的状态下，好，再给它生成。动漫的话就破绽就比较少，这个服务就相当不错。那这个服务呢，它在画图的时候是没有任何限制的，所以你要做那个色色的图，也是可以的，但是怎么做就不要问我，大家可以自己来这边找，或自己去发挥自己一下想象力，很简单，那纹身动图也是一样，也是这个。那你可以先选一个基础模型，假设这边很多模型，对。那你看你要选哪一个，我们随便选一个，我们先找一个全部好了，然后一样是输入这个提示词，好，然后在线生成。GIF 它的人使用的算力就比较多，它一次就扣掉12点，它每天大概是给96个算力，所以大家自己要稍微斟酌一下。这个图片就是会动的，有没有很厉害？好，但是它并不是做影片，它是做一个 GIF 图，所以如果你要做动画的话，你可能就把这个图片下来，然后就拿去像 Runway 丢去那边去做动画，这样子也是可以的。现在网络上还蛮多这种很厉害的高手在做。那这就是我们第二个为大家介绍的 Tencent Art， 这个是相当不错，我个人是最推的。如果说缺点的话，就是功能有点太多啊，所以需要你自己去慢慢去研究。我们就大概讲到这里，那接下来我们来讲下一个。第三个呢，为大家介绍这个叫 YoDaYo。它也是一样类 Stable Diffusion 的一个线上的一个服务，它每天都会给你一样是有免费点数，那这边在使用的时候，只要点右上角这个 Login， 直接用 Google 账号注册就好了，这个很简单，我们就直接这样子，这样就进来了，非常的方便。那在进来这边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看，它这里有很多的别人做的范例，你都可以参考，它这边都有一些范例，甚至它连语法都给你了。如果说你不会用，你想要画画，你只要把它抄下来，然后去贴上就好。要画图也很简单，我们只要点这个 AI Art， 我们给它点进来。
哦，然后这边呢就一样是可以输入正向词跟反向词，哦，我们一样是输入这个正向词，我们给它打开，它这边有一个预设的，看你要不要用，原则上用它预设的也可以，哦，你如果说不要用的话，哦，你可以直接这样修改掉，换上你自己的，哦，这些都是可以的，哦，然后完了之后它就可以直接画，那你可以看哦，它每天会给你一个免费的一个豆子数，哦，大概好像是150点吧，哦，这个我没去记，哦，然后画一张图是5点，但是呢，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如果它这里有一个高优先级，如果你把它关掉的话，豆子就变0点，就变成你要画多少张都完全没有限制，但是会等非常非常久。如果你没有事干的话，你可以用这个0点的，哦，那我现在直接用5点的丢给他，这个做得非常快，哦，蛮漂亮的，哦，那它也可以选择模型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它这个预设的就是这 APEC 的相片的模型，那我们可以直接换别的，哦，换这个好了，有没有？就非常漂亮，哦，那就可以下载来用。这个画图也是蛮漂亮，原则上画的图都是依照你选的模型，哦，来做选择。那至于它摆什么 pose 啊，你真的没梗的话，阿达这边有跟大家讲，就这个 Punk Hero 这边很多，哦，你可以自己去找一些参考词来用。刚刚画这么多个，我随便再选一个，像这个图就做的都非常不错，哦，原则上就看你选择哪一个模型，哦，模型选的越好它就越好看，哦，那这个做图的速度也非常非常快，哦，那这个东西呢它的功能就不像刚刚我们介绍的功能那么多，但是基本的像纹身图或像这个图身图都是可以用的，你只要这边就可以直接上传图片让它去用模型修改，基本都是可以的，哦，那至于要怎么弄我就大家自己去研究，它也有 control name， 但是这个因为篇幅时间我就不讲太多了，哦，自己去玩玩看。接下来再为大家介绍一个我觉得是类似像 MidJourney 的一个替代软体，哦，这个就是多模 AI，哦，那我们在网站里面有写过它的教学，哦，它可以帮你把照片跟影片做成一个 GIF 或做成动画，哦，像这样子，这个是我去哈利波特那边玩的一个短片，它就帮我做成一个点阵式的影片，非常简单。这个网站要怎么用呢，哦，首先，啊，你要去它 Discord 的一个首页，哦，来我们的网页这边之后等下点进来，好，我们进来 Discord 之后，首先你要今天登录你的账号，来这边探索之后，你就要输入这个多模 AI， 好，给它点进来，只要加入，那就可以用了。哦，那可以看到多模 AI 这里呢，它的左半边就有一些一般产生的，它就可以做图片。哦，那下面呢，这里就可以做影片。哦，你可以把影片直接传上去之后，哦，然后直接丢上去，它会帮你做。那下面这里啊有一个 NSFW， 如果你还没满18岁千万不要点进去看，我只能讲这么多。首先我先为大家介绍一下怎么产生图片，我们先打这个斜线然后打 GEN， 然后这边就可以下指令了，好，譬如说我就打一个 one girl， 然后好，大家看它这个图片就出来了，就这么简单，好，然后原则上它这边做出来它是一样可以放大 U1 U2 U3 U4 然后去做其他变化，当然你如果写的越细它的功能就越多，这个就是动漫型，以这个为例好，我顺便做一张图，然后我们直接来测试，哦，它还支援像说可以把动漫转真人的一些功能，那我现在先直接用刚刚选其他模型，好，这张图终于做出来，那我们直接把这张图先存起来，接下来呢为大家简单讲一下，哦，一样这个服务里面如果说你有一张卡通图要怎么把它做成真人，在这边输入一个指令，就输入斜线 REAL，哦，然后接下来就我们可以上传图片，我们就上传这一张出来了，大家看这张图右边就是我上传给他的，哦，这是动漫图，那这个是他算出来的真人图，大家觉得怎样？那最后一个呢就是做影片的功能，好，这边可以选到这个产生影片的选项，那我们这边就打斜线 VIDEO Enter， 那这个时候就可以上传一个短片给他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只随便上传个影片给他，然后上传完之后呢他这边就会让你选择用哪一种模式，好，那我们就直接用这个产生5秒，用原始模式，然后直接用原始影片产生5秒，那模型就用动画模型就好了，这个我们就用日本动画模型，终于跑出来了，做动画这真的比较慢，
哦，那这边我可以直接看一下它做出来怎么样子。哦，其实老实讲还不错哎，哦，只是它秒数大概只有5秒而已。那总结一下呢，这个多模 AI 呢，它有几个功能，哦，它可以像 Midjourney 一样画动漫图，啊，你只要改模型，它就能画出像 Midjourney 一样的写真图，哦，那它也可以帮你把动漫图把它转成类似像真人。那另外最好用的就是说，它可以帮你把真人影片把它变成动画影片。那目前呢，这些服务都是不用钱的，这个是多模 AI。接下来最后，哦，就为大家介绍 Copilot 或是 Bing 的一个 AI 绘图。好，接下来讲到最后一个哈，这个我们也介绍过，就是 Bing 的一个 AI 绘图。那以前呢，我们是进去 Bing 的一个网站，好，然后它就有一个绘图功能。那现在呢，因为浏览器跟 Windows 11更新之后，它其实都会出来一个 Copilot。那我现在比较建议大家直接用 Copilot 去绘图，因为用 Bing 呢，它是会扣点数的，但是你用 Copilot 去画，它是没有扣点数的。哦，所以你可以无限制的画，哦，这一点呢，其实是个秘技，哦，大家低调用就好。那要怎么用呢？哦，原则上你在浏览器这边，哦，我们只要点出来，它就会出现 Copilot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在这边直接输入，帮我绘制图片。好，那之后你就 Shift 加 Enter， 然后接下来就把叙述填进去。Bing的输入呢，它的优点就是说啊，它的中文理解能力很强啊，所以说你只要有什么想法。哦，你直接输入进去Bing里面，它就可以直接帮你绘图。哦，现在简单的先做一个范例。哦，先输入一段这个，哦，红色背景，只用简单金色线条画中国龙。哦，应景一点，因为快要过年了。那我们就直接送出去。一般来讲，它会出现1到4张图，通常都是4张啊。哦，然后你可以直接先把它点开，它就会到Bing这边，哦，让你去看看你喜欢哪一张，就直接下载来用就好了。好，它就是这么简单。啊，如果一般画图的话，其实你来这边点，然后在这边输入也是一样的，只是它是扣点数的。在 Copilot 这边呢，哈，哦，这边输入是没有扣人的点数的。怕没有梗的话，哦，我推荐大家，脸书很多社团都在教怎么做 AI 绘图。哦，像这个 Daily 3的做唱师啊，你只要去看，它下面都会有一些范例。哦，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喜欢的范例把它复制下来，直接贴上。它这边是有个范例可以让你改，那我们就是给它穿着围裙。建议你在跟 Copilot 讲话的时候，哦，你可以在最前面那边先加一个请帮我画图，不然他可能会无法理解你要干嘛。我看到相当简单相当可爱，有没有？哦，这个呢它也是完全不扣你点数的。它的缺点大概就是它的画的人物就一个塑胶感，就是不管你怎么画你又觉得不太像真人。哦，如果你真的要很像真人的话，你必须用 Midjourney 然后用 V6 的模型去画，它就会非常无限的接近真人。那第二个缺点就是说啊，它的图怎么画都是正方形的，像有的哦，我们可以要求画长方形，还画什么比例图，它没办法，它怎么画都是正方形。哦，不过它强大的就是说，你甚至你可以输入《道德经》《佛经》《唐诗》，哦，它都能画出非常符合意境的图出来，哦，真的很厉害。以上呢就是阿达为大家介绍的几个免费画图的 AI 服务，除了第一个，哦，Stable Diffusion 官方的那个有点鸟以外啊。剩下老实说，哦，都非常的不错。那如果大家没有梗的话，就可以去像 Plum Hero 或者是我推荐的几个网站里面去看，哦，我都会把相关资源放在说明栏里面，哦，给大家去做参考。我是电脑阿达，如果喜欢这种教学记得帮我按赞订阅与开小铃铛，我们下次影片见，拜拜。